整件衣服长1.28米，两袖通长1.9米，即使算上文景镶边的衣领、衣袖口和衣襟边缘，整件衣服一共只有49克。它没有衬里，轻薄、通透、柔软、神秘。可以想象，当星追夫人把它套在各种华服的最外面。 华服上艳丽的纹饰在这层薄纱下若隐若现，它走到哪里，哪里就是宴饮聚会的焦点。这就是素纱单衣，2000年前的中国人已经在创造这样的朦胧之美。直到今天，它透露出的韵味，一直吸引着后人去追寻它的绝代芳华。